旁流下太多愁，不要说谁是谁非，感情错与对，只想我们与你一起再醉一回。借着海与草同是你给我的礼物，你下一句几番轮回为你歌舞，这门关是你对我深深的思念，马嵬坡下愿为真爱魂断红颜。精彩了，哇，王菲，旁边这是你的小徒弟是不是？来介绍一下自己。大家好，品味老师好，我叫李浩南，我今年10岁，学京剧3年了。那今天为什么选择新贵妃醉酒这样的一个节目呢？我的意思就想表达，就是我们两个人共同的来传承传播，他来继承我们老艺术家的国粹艺术，我来用我年轻人的方法来传播我们国粹艺术。哦，真棒，感谢二位。那接下来投票的机会就要留给各位后台的选手们了，你们准备好了没有？我们倒数计时，5 4 3 2 1，锁票。